王浩宇给三个人快乐的货车刮翻了。这一场大风，连风带雨带冰雹，大树连根拔，灯杆牌子全没了，灯杆子全部撂倒，电线杆子全撂倒，这么粗的大树，这么粗的树啊！哎呦，这怎么的吧？这一看是老天爷，发脾气的，这不是把彩钢瓦吹的是直往上去的。这是我扔上去的，这法院得判我破坏公共财产罪。你看啥呢？这儿的那房顶，一脚过了这儿来了。这是俺叉屋的，这是俺叉屋那个过来，我的大门口挂着的。这是我那房间，好人谁见也这房间。这家伙，妈的这么大劲儿的都。下来放地儿了。啥壳？连根儿都拔上门喽！